向日葵第一次开演是因为玩具熊被哥哥弄坏了。大蛇那是博人传，大蛇丸因为用人体时间被导致战场上查克拉这种颜色，好像是绿色吗？这题有点难欸。绿色还是蓝色？蓝色吗？绿色，好像绿色。蝎第一次将傀儡到人体的实验是因为他朋友叫什么？这个我不知道那个朋友是谁啊？不是阿飞，阿飞是阿飞是带土嘛？小李小南不是小，那就是小虫吗？应该是小虫吗？小虫原本明明叫蛇，是不是？真的假的？哦，真假。由于血迹限界被父亲和村民。哦，佐助一开始对我叫蛇，是不是？我以为是鹰后来才变小。那个少年是漩涡鸣人，这是因为血液。瓦艾罗曾死于被夺走人之力，后来被复活的。在瓦艾罗内心是谁帮他唤醒？漩涡鸣人吧。那个少年是军马吕哦，真假的？如图情景为解救瓦艾罗的行动，鸣人看到我的报头，用伸出了几条尾巴，4条吧，我记得是4条，4条才需要压制，应该是4吧。是千代吗？怎么可能是千代？千代救他，他是看到鸣人，又本来这最后毁了止水的眼睛，一方面是，另外一方面这60年吗？是60吧？怎么是8、9、10、11？我记得是60年这题是千代哦。这是几年啊？眼睛是几年？一颗眼睛是几年？10年吧。尸鬼封禁。一半是尸鬼封禁还是四象？好像是四象封印，对不对？是哪一个啊？还是五行？我记得有2个，他封禁2个，一个是带走一半到自己身体里面，一个是八卦，不是啊？八卦是打那个团仗的时候，不是八卦吗？是五行吧？不是，五行是大蛇丸封的，五行是大蛇丸的，尸鬼是那个带那个尾兽一起去死的，所以应该是四象，没错。这个是什么？这个是绝对不能要，这个是什么啊？火影之齿，失落之塔吗？不是，火之羁绊，这是打谁啊？这是羁绊吗？剧场版我有看过这个好像血玉不是打这一只，血玉打的比较大只这是空之国是不是？